既然你我相会，何必讲出客气话？趁着今夜做伙，烧酒搁再干一杯。朋友来干一杯，干一杯，尽量来饮，予伊嘛西嘛西。无论有啥物困难，袂当解决的问题，暂时莫想遐多。酒醉毋知天也地，过去人生的一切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